今天外面下住雨，躺在被窝里看大家刷屏。雨天，有人在雨中奔跑，淋得全身透湿；有人在屋檐下躲雨，冷得直打哆嗦。而我在躺平的床上窝住，只用耳朵享受雨声。我想，只有在躺平的状态下，雨声才最能听到它悠扬的旋律。雨滴敲打窗帘的声音，像小提琴演奏出的清脆曲调；雨滴跳落在瓦片上的声音，又像是古筝的和谐音符。雨滴撞击地面的声音，又宛如钢琴奏响的美妙节奏。雨声本来就是大自然最美妙的音乐，所以躺平的人生才有诗意，躺平的心态才最有智慧。人生一世，草木一秋，何必把自己搞得太辛苦？躺下去吧，好好享受窗外下雨的样子，好好感受心中有爱的日子。